要不是我让着你，那心我们俩的孩子估计得有跟你差不多高了吧？去。我叫陈俊飞，这是我的搭档楼凤。兄弟，你知道为啥我不找女朋友吗？戴好，别歪了，滚！和她老公陈默。老公，可不可以不要马上回家呀？噔，我是 DSB 公司给您派来的专属地陪助2瓶矿泉水，200一瓶，原浆矿泉水啊。你是我助理。陈俊飞，马桶堵了。闪烛，没有人就能闪掉。这门纯进口的3万多。去，这么贵？环锤，推你个头啊！